肾脏生病有八个信号，即便是沉默的杀手也会有露出马脚的时候。肾病常见的异常信号包括以下八种，如果及时发现就能有效规避风险。一、眼睑或下肢浮肿，肾脏会导致水电解质调节功能受损，引起体内水钠增多，水分长积聚在最疏松的组织或身体最低部位，如眼睑或下肢。两、头痛、乏力、记忆力下降、睡眠不佳。肾病表现为头痛、乏力、记忆力下降、睡眠不佳等，多是合并高血压所致，特别是年轻人出现不明原因血压升高，应该警惕肾脏疾患。三、泡沫尿，当尿中蛋白、尿糖增多，可以出现泡沫尿，尿液表面漂浮着一层细小泡沫状，不易消失，应警惕蛋白尿。如果是泡沫较大，消失得非常快，应警惕是否尿糖升高。四、尿量变化，正常人入睡后代谢缓慢，夜尿显著少于白天尿量，夜间应不排尿或仅排一次，夜尿量约为24小时总量的四分之一、三分之一。如果经常超过两次以上，夜尿多于白天尿量，可能预示肾功能不全。五、尿液检查异常，常规尿液检查如果出现蛋白或潜血阳性，可能是无症状性蛋白尿或无症状性血尿，应及时做尿蛋白定量或尿为相型检查。六、合并其他疾病，许多疾病容易出现肾脏损害，如高血压、糖尿病、痛风、多囊肾，已经有这些疾病患者应定期做尿液检查。七、贫血，中度以上的慢性肾功能不全患者常常合并贫血、乏力、头晕、面色苍白等症状，这往往是肾功能不全导致肾脏分泌促红细胞生成素减少所致。因此出现不明原因贫血，除了考虑血液系统疾病外，应检查有无肾脏疾病。八、食欲不振，早期尿毒症患者经常出现食欲减退、恶心、皮肤瘙痒等表现，因此有这些症状，特别是合并高血压、贫血的患者，一定要查肾脏功能。这里需要强调的一点是，腰痛不一定是肾脏病，老百姓常说的腰痛是泛指整个腰背部甚至腰底部的疼痛，肾实质并无感觉神经分布，是无痛感的，而患者感受到的肾区痛多是由肾背膜、输尿管及肾盂等受牵扯发生的疼痛。部分肾炎、肾病综合症患者仅有腰部轻微不适呈腰酸感，很少出现明显腰痛。八、不护肾法则，法则一、不滥用药物，不少止痛药、感冒药、中草药等都会对肾脏造成危害，盲目自行服用很可能不知不觉就损害了肾脏，特别是长期服用止痛药可能引发慢性肾病。法则二、不吸烟，吸烟会减慢血液流向肾脏的速度，如果流到肾脏的血液减少，会损害肾脏功能，吸烟也会导致增加肾癌风险。法则三、不暴饮暴食，暴饮暴食会加重肾脏负担，长此以往有损肾脏，已有肾病者更应注意。法则四、扁桃体腺炎不留后患，扁桃体链球菌感染可导致急性肾炎，扁桃体炎反复发作者要考虑尽早手术以斩草除根。法则五、不憋尿，憋尿习惯很不利于肾脏，因为尿液经常长时间滞留在膀胱，易造成细菌繁殖感染肾脏，造成肾盂肾炎。法则六、不忽视血糖、血压，高血压和糖尿病是引起肾病最常见的原因，而肾病又会加重糖尿病和高血压的病情，其中超过四分之一的肾衰竭患者由高血压引起，约三分之一的肾衰竭由糖尿病引起，糖尿病和高血压患者一定要注意控制病情，把指标降到正常，并定期验尿。法则七、有些泌尿系统结石患者只要不太痛就以为病好了，终止诊疗，其实这样做很危险，因为泌尿系统结石尤其是输尿管部位结石容易造成肾积水，拖延病情会形成梗阻性肾病，甚至会发展为肾功能衰竭和尿毒症。法则八、注意保暖，
不得感冒。临床发现，天气较冷或气温变化明显时，新发肾病或病情加重患者明显增多，这与气温下降使血管收缩，影响肾脏血流有关。此外，感冒等呼吸道疾病同样有损肾脏，可以导致急性肾炎或加重原有病情。不少前来就诊的肾病患者在发病前一到三周有感冒史。八件事帮你科学护肾，要想保护好肾脏，应该做好以下八件事。一、保持活跃的生活方式，多运动有助于降低血压，进而降低慢性肾病风险。为了肾脏健康，应积极运动起来，步行、跑步和骑自行车都是不错的运动方式。二、控制血糖，糖尿病患者应定期测量血糖，保持血糖稳定，才有可能确保肾脏功能正常。三、控制血压，正常血压为120/80毫米汞柱，血压介于120/80毫米汞柱和139/89毫米汞柱之间为前期高血压，此时就应该积极改善生活方式。如果同时患有糖尿病、高血脂或心血管疾病，那么高血压就更容易导致肾损伤。四、养成良好的饮食习惯，科学饮食有助预防糖尿病、心脏病及与慢性肾病相关的其他疾病。保持健康饮食的关键之一是减少食盐摄入量，建议每人每天盐摄入量应控制在5到6克，大约一茶匙食盐。为了有效减盐，还应尽量限制加工食品和餐馆食品摄入量，不要在食物中再加更多的盐，选择新鲜食材，自己准备饭菜也是减盐好方法。五、多喝水，虽然多项临床研究并未就保持健康的理想盐摄量及其他饮料摄入量达成共识，但是长期以来传统观点一直建议每天应该喝够 1.5至2升水。澳大利亚和加拿大研究人员发现，大量饮水有助于肾脏排出钠、尿素和身体多种毒素，进而显著降低罹患慢性肾病危险。六、戒烟，吸烟会减慢肾脏供血速度，流入肾脏的血液越少，就会损害肾功能的正常发挥，吸烟还会使肾癌危险增加大约 50%。 七、不要经常服用非处方药，经常服用布洛芬之类的非甾体抗炎止痛药等常见药物，容易导致肾损伤和肾病。即使肾脏相对较健康，也最好只在紧急情况下服用止痛药。如果需长期服用这些药物应对关节炎或背痛慢性疼痛，最好在医生指导下换一种不会伤害肾脏的镇痛方法。八、高风险人群常做体检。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news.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